家好，我是吴康仁，我在《危险关系》里面饰演的角色叫罗良。您之前已经挑战过很多不同类型的作品，《危险关系》这部剧对于您而言最大的挑战是什么？那个时候看到了这个剧本，在这个中间，其实我有犹豫的时候。那个犹豫来自于，比如说你可不可以办得到这样的角色，你会不会演得很俗套？因为你看到剧本的时候，其实你会发现罗良这个角色很困难。他的那个困难的点，是因为导演在剖析这样的 PUA 的剧本支线多以外，到最后又串流回到罗良跟严玲的身上。那你要如何在前面就已经要演出这种若有似无，但又不能一开始就让人反感的感觉？那你一开始又没有足够的篇幅去告诉观众，可以让观众理解你的坏，可以不认同，可是你必须要演出让观众共情，就是到大概理解像这样生成的小孩，他的原生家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为何他的心境到成年之后会这么的变态。那时候考虑蛮多，后来是刚好在2024年的心境上转变，从金马到李安导演跟我说，他建议我多尝试一些你不曾尝试过的东西，你宁可做错事，你也不让自己 boring。我就觉得我整个人被他看透了，他好像看到你前几年在尝试做的事情，你未必做的全对，但是他觉得你做的是好的，你朝这个方向走是对的。他更加鼓励我，比如说我的口条，你可以再加强，就要去哪里练？你把自己丢到大陆演戏，你的口条想不好你也不行，因为你必须要跟上大家的脚步。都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然后后来认识了导演，重点是也相信导演，再加上爱奇艺的团队，那时候真的给了我一个很大的强心针，就是不用担心，他们有很棒的团队，我们应该要一起试试看。那个时候的契机是这样的。那我们聊一聊罗良这个角色，您觉得他是一个怎样的人？蛮复杂的一个人物。我们以结果论来说，他的确是一个不能存在这个世界上的人。我觉得他是个坏人，他是一个反派。罗良他的复杂性来自于，他既是一个心理医师，他又是一个很了解人性的一个人。他其实很享受自己生病的状态。之前我们做过很多田野的调查，我们也去了很多上海的医院。比如说我们去看精神科，那时候的医师的分享，很多病人是没有病识感。所谓的病识感，就是这个病人他是否有自我察觉，觉得自己生病了才来看医生，或是他的家属把他拖来看医生，也许他不觉得他自己生病了。很多人是这样的。罗良他自己本身是个医师，他经历了这样的成长过程，再加上他有 PUA 这么多的经历，我自己觉得他非常享受原生家庭带给他的不美满，带着这样不美满、愤怒的态度，甚至是玩味的精神去 PUA 他之后的任何一个对象，甚至享受其中得到的任何的反馈，都会成为他后来的养分。非常病态的一个过程，这是一个循环嘛。对于严玲来说，他也始终是在虐待对方的同时，他也在虐待自己，这就是一个最大的问题。这种人不该存在。剧中罗良是一个精神科医生，在很多时候他所呈现出来对病人的关心和心理辅导，有多少是真心，有多少是带着一定目的的。这个罗良他分得很清楚，其实这也是跟导演在讨论。他身为一个医生，他在前期对李长宁的关心绝对是真心。我觉得对于自己的阴暗面跟阳光的那一面，他所做出所谓原则上正确的那一面，他绝对是真心。他不检点的来自于是他的私人状态，而不是在他公领域的一个状态。其实他的人格相对来说比较分裂，他既想要帮助这个世界上心理受伤的人，但其实他最不想救的人是他自己。所以靠近他的人，跟他有关系的人，绝对不会好过。这个是一个非常病态的一种状态。您觉得前期罗良对严玲的一些举动是在做一种服从性测试吗？绝对。罗良不断的其实他有一贯的选择标准，严玲绝对有到达他要选择的标准，他的坚强，他的倔强，他的特色。其实那时候在拍的时候，也是不断的跟导演确认这些内容，甚至是我必须要多一份理解，才会理解导演在写这句话的时候为什么要用这种强调的心态。他就是想要测试严玲听到这句话以后会有什么反应，如果他的反应比较过激一点，那我应该用什么反应去回应他。后面就是测试，他决定上钩，我决定撒网。前面都只是一个撒网的过程，他上钩了以后，那就会变成另外一种主仆的关系。他想要利用这样的关系，直到他后半段很炸裂的那些过程，直到他们的婚姻关系出现了，罗良还是想要呈现好爸爸、好丈夫的一个状态，只不过事与愿违，有人打破了我原先的想象。罗良把那些负面的情绪、一切防卫跟方法，就在后面几集是 every day。我觉得后面的严玲真的是过得太苦。
罗良在剧中第一次情绪失常是因为父亲的死讯，他面对死讯是含泪的，但真实的他对父亲的情感是怎么样的呢？在他的眼里，他家庭的破碎，他绝对把这一切都怪罪在他的父亲身上。所以面对这个已经失能的父亲，他的心情绝对不会那么的平稳，比较像是一个复杂的情感，恨吧。你的恨没有找到一个宣泄的地方，他就离开，对罗良来说是一个最大的遗憾。如果按照罗良的计划，可能是哪天休假的再回去好好看怎么去对待他的父亲，或是羞辱他的父亲。所以我才说罗良他没有要让自己好过，他不是单纯的逃避，只是想让自己沉溺在那个思念姐姐，甚至是感觉到小时候痛触的东西。所以他那一滴泪是有点悔恨。其实那一场戏原先的剧本也不太像是用这种方式呈现，导演只是写了一个脉络跟大概，希望你有情绪。后来我的选择是运用罗良身上有的东西，有时候情绪来自于某种次序的不规则，比如说有些人情绪不好，可是还是可以持续的过生活，但唯一会打破这个日常是可能某个东西断了，你的情绪可能就崩溃。那个时候就设计了一个，反正我就让那个瓶子倒了嘛，倒了你要把它扶正的时候，就突然情绪来就把它砸了。父亲的离世又给罗良提供了攻破严灵心理防线的机会，罗良利用严灵的心软，故意旧事重提。这过程中，他是不是在享受一种玩弄别人心理的感觉？是啊，他就是这样，他很喜欢在伴侣之间演戏，只是他用错地方。如果他平常跟伴侣演戏，用在一些小趣味、小情绪上面，好像是蛮好的。只不过就是他太虐人了。他虐人的同时，也在虐待自己。他也从对方的情绪跟反应当中去获得养分，这是一个他最要不得的东西。这也是 PUA 这个名称，甚至它的背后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部分，来自于就是当你被 PUA 的时候，对你 PUA 的那个人，他获取到的东西不只是强势弱势的问题，而是他从当中获取到的乐趣。我觉得这是一个最要不得的东西。如果一段关系变得不正常，变得不是一个健康的爱情，反而是一种病态的施舍，甚至是乞求，甚至是对立，它变成是一个套路，变成是一个游戏，变成是一个敲诈欺骗的一个工具。当一个人不用真心对待你的时候，其实是非常可恨的。像这种人一定要马上远离他。但远离是一个最难的事情。当你深入其中的时候，我们常说感情是很难抽离。剧中反复出现的大白兔奶糖是有着什么特别的意义吗？因为童年的东西，我觉得除了玩乐被家庭暴力以外，在罗良的身上，我们还少了很多跟姐姐之间的互动。我们给了很多不一样新的 idea， 比如说姐姐喂小朋友吃糖啊，那个时候就有聊到说，也不知道大陆的小朋友同个年纪的人会喜欢吃些什么东西吗？旁边就有很多人说是大白兔，然后我就大白兔是什么？然后马上就有人去买了我们就吃，很好吃。然后我们不如就拿这个东西加进去。长大以后的罗良，因为他一直绑着以前的回忆，那也是我们中期的时候拍着拍着我们就冲突出，把那个牛奶糖加进来，继续拿着它去演戏，放在车上，放在包里，放在办公室等等，是很有趣的事情。其实剧中徐峰和罗良是一个对照组，您觉得罗良对徐峰的态度有着怎样的变化？我觉得还是比较复杂，他绝对不是单纯的欣赏，一定是因为徐峰刨出了他一些比较不堪回首的过去，那是最关键的一个节点。罗良既害怕，又要从这个害怕的关系当中找到一个出路。他每次遇到事件以后，他总是想办法用他的脑袋把这一次的危机化作是一种转机，利用徐峰去帮他做事，甚至是最后的 ending。大家如果看到，你就会看到导演埋下的一个梗。罗良和严玲结婚后，罗良真空了严玲的社会关系，开始对她进行精神上的 PUA。从您的角度来看，您觉得罗良的哪个行为会让人不寒而栗呢？他所做的任何事我都不寒而栗。其实从一开始罗良说谎，比如说他在计程车上说接下来还有病人，其实那个时候我自己在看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这人是我演的，我自己也会觉得哇，怎么说谎说的这么自然。那您觉得当时罗良的哪个行为对严玲而言是致命一击？很多地方对严玲都是致命一击，对严玲来说就好像是一个人不断的泼湿她，然后马上又吹干她。我觉得导演他们真的把很多的案例一定是放在了罗良跟严玲身上。冷暴力也是一种暴力，罗良第一次跟严玲比较大的争吵就是用冷暴力，消失躲房间，这个男的，甚至是他装着监视器，他又开始又扮好人，甚至是因为对方的一句无意的关心，就是你又开始，那你是不是在质疑我？你刚刚在骂我吗？就是
你自己在看剧的时候，你哪根筋不对？这个男的，这个当中不放弃一点点严玲所说的做的任何事情，你要从里面吹毛求疵的去挑骨头，挑中那个骨头以后，又拿着那个骨头不断的在人家同一个地方做打击，然后打击完又去秀人家说没事的，不痛不痛。不生气，就觉得那个反复的拉扯，那种反复的推拉，真的会把人家搞疯。他就是想把严玲搞疯，把他搞得跟他一样疯。剧中罗良被信的内容不断逼问羞辱严玲后关上门偷笑，这场戏把一个胜利者的嘴脸演绎得淋漓尽致。当时在现场是怎么找到这个人物的状态和情绪的呢？那场戏就靠2位演员，我们就跟孙俪老师走很多次戏，因为那个动作又不可估算，我们必须把紧凑的台词在拉扯之间说完，那个拉扯又必须要有力道，再加上你又有很多情绪要放在里面，不断的去尝试。其实拍这种拉扯的戏，我多半都蛮担心会受伤。那你身为一个男性演员，真的很不想要让女性演员受伤。那拍争吵的戏，那种东西就很难避免。但是你又要不断的提醒自己，你应该要在对的时间做出保护行动。因为当演员上头的时候，把自己丢在某种情绪的时候，肾上腺素一切你全部都打开，你的感官也打开，你的痛觉会消失。那个痛觉可能拍完戏以后，你就突然哪里痛哪里受伤，一定都是这样的。所以其实那时候我是很紧张，尽可能的 hold 住对方的状态，因为对手戏演员的情绪都是很宝贵，不能因为你的表现不好去破坏了其他表现好的演员。这种东西很难排练出来，要用撞的，那种撞需要一点冒险，那一种冒险需要一点点不安全感。可是我们又不希望别人受伤，希望大家的情绪被摄影机拍到，也会希望把最宝贵的表演留在那最有力气的那几次，就希望最终的呈现观众会喜欢。最后一集罗良和严玲摊牌对峙的这场戏，罗良呈现出很多层次的人物状态，和孙俪老师在这场戏有没有碰撞出一些不一样的火花？我记得那一场戏拍了足足2天，哇，是地狱！我天啊，就每天就是会觉得哇，今天好长，就是怎么还没拍完，因为台词量太大了，每一次的出招或是每一次的情绪的表达都有一种目的，那个目的会衔接到对方的情绪，那对方给了情绪以后，我们又必须展开下一阶段的目的，像是一个拔河的过程，你突然落后了，但你要想办法把它拔回来。彼此之间的默契以外，还有就是搭配摄影师，你要知道这个是一个彼此之间关系最大、最分裂、最爆炸的一场戏。那常常4页纸的戏，就是你明知道逃避不了，就是要面对最后的魔王场次。但是我自己觉得大家都很努力，想要把它拍完、拍好。那我觉得我们也办到了，就蛮谢谢的。您认为罗良生命中有过真正在乎的人吗？他对自己的亲人都没有放过，他抛弃了姐姐，甚至要牺牲自己的母亲，是什么让他变得如此绝情？我觉得这也是他最病态的地方。当然他自私，自我的求生欲非常的强烈。他一开始被陷害，甚至是被小时候这样的对待，他被欺骗所受的伤，在外人看来只不过就是一个随口说，对他来说，他所坚信的事情，可是他又把很多某种寄托放在了别人的身上，把过往的那些痛苦的回忆留在心里，他喜欢那种心里淌血的感觉，然后甚至把那种感觉拿到别人身上做一种玩味跟观察。我觉得他好像不断的在寻找一个跟他旗鼓相当的人，所以我觉得严玲的出现对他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吸引力。原来你受的伤不比我少，原来你这么的坚强，可以活到现在。可是为什么现在的你可以这么善良？为什么我没有办法像你这样？我觉得这是他跟严玲最大的差别，就是严玲的善良跟罗良他的不善良摆在一起，罗良的平衡是被打破的。他不允许你过得比我好，所以我要拉着你跟我一起下地狱。而且我一直深信我是带着真的爱严玲的方式去演。如果罗良不够爱严玲，他不会跟他讲，他不会绑定彼此之间的关系，他是很笃定的。但这个就是一个地狱的门票，你决定要入场吗？严玲入场就是一个没有办法回头的东西。大家看剧会觉得严玲其实听过一些理性的分析，但还是陷进去了。那您会觉得 PUA 对于普通人来说，无论多清醒的人都会有可能进入到一个当局者迷的状态吗？应该都大大小小吧，也不只是戏剧性的放大 PUA 的东西让大家知道，也许我们平常也是在 PUA 别人，情绪勒索。很多家长对小孩都是情绪勒索。一开始的 PUA 可能是从感情衍生出来这个套系统，甚至是这个词汇，老板也会对员工 PUA 可是到后边，异性朋友之间也会有 PUA， 我对你提出不合理的要求，甚至是在那个过程当中用情绪去勒索你，让你感觉到你必须要同情我，你必须要可怜我，你必须不能对不起我。这一切的一切其实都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不断的出现，只不过戏剧上我们把它放在感情多一点。拍完
完这部反 PUA 题材的剧之后，您最大的感受是什么呢？在我们的生活当中，我们常常会忽略到自己的表达跟情绪，不小心的去伤害别人。我们有时候会忘记自己的身份跟位置，你很容易不小心的去 PUA 了别人。被伤害的人，他的心理的压力跟种种，我们是不知道的。那如何去审视自己，这是一个非常难的事情。我自己也在提醒自己，希望大家如果看到这部戏的时候，如果说你感受到你有正在被别人 PUA 的话，你被人强迫了，那是不是要冷静一下，去思考一下，学习正视自己的感觉，把那个能量收在自己身上，不要不断的付出，然后不断的去做出一些你不愿意做的事情，要勇敢的说 no， 或是停一停，就是先说先不要好不好，先缓缓，让别人从这个当中察觉到你有感受到不舒服。最好的结果是学习尊重你，你要选择离开当然是更好，或是你要学习如何感受到你是一个值得被爱的人，多爱自己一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。您之前以金鸡华语电影推荐人的身份参加金鸡奖，很多演员表达出对您的欣赏和喜欢。在内地，您有没有想要合作的男演员呢？其实蛮多都可以合作，因为几乎都没有合作过。很多演员的表演我都很欣赏，很多大陆的演员都是非常实力。比如说我很欣赏翼龙啊，朱一龙，他的演技真的是很厉害，他的眼神非常有戏。我也很敬佩像传君啊，王传君，年纪也相当。如果哪怕有机会可以对到1-2场戏，我都觉得会很开心。对我来说，因为人家的身上有的优点，你未必有。像一些大陆演员，他们的台词功底非常的好，很多演员他的发音，哇，那个低音炮的，哇，真好听。之前我有听到您在线下活动时表达过非常喜欢欣赏蒋奇明。蒋奇明就不用说了，哪有在增加？非常多啊，非常多。因为我一直觉得演员的表演在镜头面前是很诚实的，就是哪怕导演用不同的方式拍摄，用不同的方式剪辑，他这一次演这个，下一次演那个，可是重点是他所呈现出来的东西，不在乎他的角色大小，不在乎他的角色轻重，在乎的是他诚实、诚恳、真诚的那一刻是否有被镜头捕捉下来。其实您推荐的这一届金鸡奖，易烊千玺凭借《小小的我》获奖，他饰演的刘春和和您在《复都青年》里饰演的阿邦，其实都属于社会边缘人物，不知道您有看过吗？千玺，我那个很厉害，非常惊人，这真的太难了。他那个表演的内容其实真的很像 Daniel Day-Lewis， 我的左腿，其实也是在类似演一个脑性麻痹的，光讲一场戏就好了。千玺他在想办法把自己噎死的那一场戏，哇！我们不评断表演，当然表演得非常棒，可是重点是你可以从荧幕当中知道他多么的豁进去。身为一个演员，知道一个表演如此困难的阶段的时候，他这样的表演有多危险。观众可能看到的是心疼，甚至是很残酷的一个现象，生活的这么悲哀，他那一刻不想活了。可是我们演员，我看到的时候，我是知道他在揣摩这样的角色，他把自己丢进去，他要把自己噎死，在那临界点，他能演到什么时候？心疼的感觉就油然而生，就是你不由得去佩服这些演员在呈现一个角色的时候，他不再管后果。因为我不认识千玺，可是我的感受上就是他好像不计后果的要得到，甚至是达到他自己心里的要求，非常的令人敬佩吧。节目的最后，我们有一个小小的礼物准备送给您，这是一个北京烤鸭的冰箱贴，您这次来北京可以尝尝这边的特色美食。另一个是我知道您非常爱打麻将，但出行带麻将不是很方便，所以我送给您的这个是纸牌型麻将。啊，纸牌怎么打麻将？哦，你说麻将变成纸牌？对的。呀，谢谢。这样子怎么好意思？朋友不就遭殃了吗？动不动出去，打麻将，打麻将。我很喜欢麻将，就不知道为什么就喜欢玩。建议就是休闲娱乐，麻将是非常好的国粹，非常好，动脑袋，然后可以增进彼此之间感情，培养自己的人品，就是什么都好。顶多就是做久了，比如说你已经听牌啦，你就可以站起来让自己活动活动，反正你也不会转牌了嘛。听牌了就气势上是要有，就站起来活动活动，不要坐太久。